巴基斯坦是中国在国际上的好朋友，而巴铁也是中国与巴基斯坦友好关系的标志词。在去年 APEC 期间，习近平更是公开表示，巴国是铁杆朋友。中巴之间的友谊为何如此深厚？大公网评论员穆春山近日对话巴基斯坦驻华参赞泽米尔阿万，一起来看看巴铁是怎么炼成的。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大公网的春山谈话节目，我是穆春山。今天呢，为大家带来的呢是有关巴基斯坦和中国关系的话题。我们知道巴基斯坦被大家称为巴铁，那么巴铁究竟是怎么炼成的？我们今天就请到一位尊贵的巴基斯坦客人和大家一块聊天。欢迎我们的巴基斯坦驻华使馆参赞阿曼先生跟我们大家打个招呼。谢谢，大家好。我知道您在中国待的时间是非常的之长哈，可能这个比很多我们80后的这个年纪都长，所以您对中国这么了解呢，把您请来，今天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就是来了解一下巴基斯坦人到底是如何看待中国的。我们知道4月份习近平主席要去访问巴基斯坦，但是我们知道大概是几个月之前吧，这个访问是被取消的所以想请您介绍一下，那这个情况是什么样？中国跟巴基斯坦的关系非常密切。去年呢，习主席有计划要去巴基斯坦，那个时候正好呢，在巴基斯坦内部呢，政府跟那个反对党有一点矛盾，反对党那个时候开始游行，那样的情况不合适，是一个友好国家的领导访问巴基斯坦，那2个国家的外交部他们同意。是习主席的访问呢，要推迟一点。我们知道这次习近平主席的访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访问，因为这是他当选国家主席之后首次对巴基斯坦进行的访问。那肯定要访问的是这个我们的伊斯兰堡这个首都是吧？然后2国之间的这个要签署很多的这个协议。那么您是怎么看待这个中巴2国的友谊在习近平主席上台之后的这样的一个发展的？巴基斯坦跟中国的关系一直是非常好的，我们是传统好的朋友，特别2国家的领导互相访问的时候呢，有很多协议要签。这次呢也是一样的，跟传统一样，跟以前完全一样的。习主席去巴基斯坦的时候呢，肯定很多协议要签字。具体呢，我们正在准备。刚才您谈到我们的2国友谊是全天候的友谊哈，那全天候的友谊可能很多年轻人不知道，但是肯定老一辈的人都，因为我们的友谊是持续了非常长的时间，所以先请您介绍一下这个全天候的友谊，您认为是包括哪些方面？全到什么地方？其实呢，我们巴基斯坦跟中国的来往呢，很有历史的。表面上来说是1949年10月份，新中国成立3个月以后，巴基斯坦政府派了一个高级代表团到访华，就是那个1950年1月4日来了一个巴基斯坦的高级代表团，就开始正式呢互相交流。大概1年时间内，我们就建交了，开始了办了一个大使馆。1951年5月20号我们就成立了外交关系，大使馆就办好了。我们呢，但这其实呢，我们的交往的历史更悠久的。以前有中国的一个和尚玄奘，他去过巴基斯坦，而且他学那个佛教，从巴基斯坦学了以后回到中国来再宣传嘛。西游记这本书里边呢写的是玄奘他去了印度，因为那个时候印度跟巴基斯坦一个国家，那个时候巴基斯坦还没成立，但是他里边写的是那些城市呢，大部分都在巴基斯坦。这个很多中国人可能不了解。特别他上的那个佛教大学呢，离我的老家很近的地方 Daxla， 那可以说是他学的是那个佛教，是我的老家的那个地方学的佛教，就 Daxla 学的，后来回到中国来宣传。那我们呢2个国家的历史呢上呢来往呢是很悠久的。加上我们呢建交以后呢，互相非常支持，在国际问题上，在国内问题，在地区问题上，比如说巴基斯坦最大的问题呢是喀什米尔问题，那中国一直支持巴基斯坦。中国内地的有什么问题？新疆问题、西藏问题、内蒙古问题、
台湾问题、钓鱼台问题，我们非常支持。除了这个以外，全世界的比如那个叙利亚问题、利比亚问题、乌克兰问题，我们两个国家有一致的看法，互相支持。我们一般呢认为铁哥们呢，就是我们是自己人。巴铁就是自己人的意思。刚才您提到这个巴铁哈，我之前也问过您，您应该是来中国非常久，第一次来中国的时候就听到这个称呼了，是吧？是的。那个时候我们大部分呢都是讲铁哥们，最近呢是巴铁。巴铁呢，我感觉的是90后他们呢发明的一个语言。为什么？在网络上呢，巴铁比较普遍。以前我在80年代在中国，那个时候网络还没这么普及，那个时候我们只是叫铁哥们。现在呢，巴铁更普遍了。那平时你和中国官员接触的时候，这可能算一个小故事哈。平时您和中国官员接触的时候，对方会不会叫你铁哥们啊、巴铁？是的，经常有。那就说明两国的关系非常好，而且您跟他们的个人关系应该也非常好。是的。那您觉得这个铁，就像您刚才说的哈，这个铁它体现在我们的铁是两国之间的这个互相支持呢，还是就是说我们之间有一种共同对外的这种感觉呢？您觉得是什么铁在什么地方？其实八中友谊呢，我们呢两个国家的领导怎么称呼的呢？好多次呢，我们说到是两个国家的友谊比喜马拉雅山还要高，比海还要深，比铁还要强，比蜂蜜还要甜。就是我们是非常非常密切的关系。中巴友好的象征莫过于上世纪修建的喀拉昆仑公路。在修建过程中，双方共有约700人献出了生命，相当于每公里公路是用1条人命换来的。这条公路所承载的意义，正像时任国务院副总理耿彪所说，中国和巴基斯坦的传统友谊必然像喀拉昆仑公路一样，越走越宽广。从历史上来讲，巴基斯坦也是最早承认我国的国家之一。多年来，经过两国领导人和两国人民的共同努力，巴基斯坦已成为中国最坚定的盟友。刚才你也提到了哈，我们的之间在这个政治方面啊交流、互相支持，合作非常多。因为我知道您是经济技术参战、科技参战啊，技术参战，对这个经济啊、对科技肯定有非常多的了解，所以想请您也介绍一下我们两国在这个科技、在这个经济方面这个合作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水平？我是代表巴基斯坦的科技部，我负责是两个国家科技交流的关系。我们是第一次1976年5月30号呢，签了一个合同，科技交流。你记得很清楚。那么从那个时候开始呢，到现在呢，我们交流很深很广泛，包括农业、卫生、医疗、卫生，那个。反正科技的每一个范围呢，我们都有合作交流。这个交流的方式呢是比较多一点。一方面是中国政府呢，培养巴基斯坦的留学生，现在大概有1万巴基斯坦留学生在中国。除了这个以外，也有一些教授互相访问、互相来往嘛。还有博士跟博士后学生也蛮多的。除了这个以外，有共同搞一些论坛。科研，还有实验室建立的也有一些吧。反正我们的科技方面的交流越来越广泛。您说有1万多留学生在中国，对，那大概现在中国有多少留学生在这个巴基斯坦来学习呢？以前呢，中国留学生到巴基斯坦去的比较多一点。最近呢，在巴基斯坦国内有一点就是不太安全、不太稳定。中国学生出巴基斯坦的越来越少了。但这个未来您肯定也是希望它往上提升的啊。那这个也可能也需要两国的教育部门或者两国的科技部门共同的协作。是。非常感谢阿曼先生和我们今天一块来聊了中国和巴基斯坦关系的问题，特别是谈到了巴铁这个铁是怎么炼成的。感谢阿曼先生，也感谢各位网友，我们下期再见。